一句佛号称为阿杰陀药，在这里可以做代表，一株法药，最好的药是什么呢？这一句佛号，阿杰陀什么意思？无病不治，没有不能治的，任何病都可以。但被我们这一念呢，病加重了。怎么病加重了呢？我们不善于消化，嘴巴念念，心里面烦烦，嘴巴念念，眼睛看看，嘴巴还在念呢，耳朵再听听。我们没有吃到心里去，所以这个药呢，它起到的作用很有限。这句佛号，我们要全方位去消化。遇到人，阿弥陀佛；遇到狗，也是阿弥陀佛；遇到喜欢的人，阿弥陀佛；遇到讨厌的人，还是阿弥陀佛。什么意思啊？要用阿弥陀佛的心去对待一切众生。听到是非，阿弥陀佛；听到赞叹，阿弥陀佛。遇到好事，阿弥陀佛；遇到讨厌的事，同样阿弥陀佛。还有什么病啊？他说我得绝症了，阿弥陀佛，好好念啊。说不行啊，能好吗？你都不念，怎么知道会好呢？他说我念了会不会好呢？哎，有人来问啊，我生病了，这样做会不会好呢？不知道，真不知道。你不信，你去药店抓药，然后吃了这个药，一定会好吗？药店不会告诉你，反正你要就要，不要就拿回来。吃了不一定会好，不吃肯定不会好。吃了还要注意一些禁忌呀。你看那中医开药方都告诉你哪些东西不能吃，你得注意有些禁忌啊。你不配合，药是吃了，但这些禁忌没有做到，你把药效给破坏了。道理是一样的，这句佛号在念的时候有些禁忌，这些禁忌就是刚才说的，六根要收摄回来，别让它到处乱跑，要跟这句佛号配合。譬如今念佛堂，眼睛不东张西望，耳不去到处去听那些是非，有声音专注的听佛号，心里面呢紧紧盯住这句阿弥陀佛。除了念佛堂，在任何地方养成念佛的习惯，厨房做饭，边做饭边念佛，不是边做饭边聊天哦。更不是边做饭边讲是非哦，边做饭边念佛，功德就越来越大。边做饭边发牢骚，功德随着那火一把烧掉了，没了。饭是做好了，一点营养都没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没有心做。不是用欢喜心做的，是用发牢骚的心做的。所以加了盐，加了醋，加了调料，最后再放一大把牢骚放上去，所有的味道全变了。你说这也知道吗？知道的嘞，水都能感受我们的心念啊。那些饭菜它自己会讲话的嘞，不是傻瓜啊。所以欢喜心去做，那营养就加倍。举一反三啊，大家在生活中对待任何人、任何事情，都用这样的心。什么心呢？念佛的心，佛心啊。学佛就是学佛的心。我们的苦可以当下化解，天晴天阴没有苦。好事坏事不在意，则把我们自己的苦
给化解了。学佛头一个受用，自己苦的感受减少了，表现在生活中自然而然，是乐观的。这就是所谓离苦得乐，不因为任何事情而改变这一种生活态度。我们学了佛，这叫法药，把自己的苦给化解了。那些八苦啊，生老病死、爱别离、怨憎会、求不得，慢慢都淡化了。有病，苦会降低；会老，感受不一样。爱别离，不执着或者执着少的缘故，苦会减少。怨憎会，心中不再抱怨的缘故，不再那么痛苦，所求之事越来越少，求不得自然就没了。那我们要发愿呢？发愿不求，菩萨发愿但从来不求，去做，是做出来的，不是求出来的。我们现在在那边求，求有什么用啊？你得去做，做了才会有果报，求是求不到的。佛法里面讲的那个求，实际上就是发愿。用求呢，大家容易理解，因为我们求人的时候，那个心很迫切，是教我们用求人的心去发愿，是这个意思。不要以为真的是去求人，佛没有教我们求人，求自己。求自己心情好，别那么烦，求自己慈悲慈悲，求自己觉悟觉悟。我们的苦自然而然会减少。